然后他给我制定那个叠衣服的标准也是，他让我叠衣服，把裤子叠着放在衣服下面，就是两层柜嘛，然后另一个柜放杂物。结果年后我就是这样按照他这么叠嘛，可他回来之后又开始吐槽我了，说我这叠什么玩意儿这么乱，当时是炸包成啥样，就脸红脖子粗的，把那个衣服全都甩在地上了，说你这叠成窝窝囊囊的，说天天看你跟看孩子一样。我收拾挺干净的呀，我看哪儿干净了？那每次我都给你怎么叠的？是从薄衣服到厚衣服按顺序给挂起来的，而且你叠裤子要按照你那个薄厚的程度给它分开，要按颜色来分开，就是颜色要穿插着来，你不要乌漆抹黑的摆一摞，这样你说你上班本来就每天急匆匆的，你上班不是不好找衣服吗？我好心好意为了你考虑给你节省时间，你倒挑起我毛病来，就我怎么做都不对呗。那你给我制定好一个标准，我按你这个标准做，然后做完之后怎么又不对了呢？那你不会注意一下细节吗？我怎么挂的衣服你学着点不就好了吗？每次你拿完衣服，那衣服真的是撇了片了的，都一地都直散花，那家里能卖开脚啊？主任，我要按照他那么摆的话，那我可能我的上班都得迟到。我早上10点上班，晚上8点或者9点下班，偶尔还加个班。我要是一层一层每个衣服颜色什么，我还仔细标注一下，然后挨个摆一下，哪有那时间呢？天天呢？你就是永远都是这样，然后我就感觉你内心永远住着一个小公主一样，别人每天要对你阿谀奉承，不能对你冷言冷语那一种。就是我们俩对我冷言冷语啊。就是还有就是他永远是都在嫌弃我，就是朋友圈不发他，其实我10条朋友圈有9条全是他，然后他就说我不发我和他的合照，其实他也知道了解我，因为我现在变胖了嘛，我就不想在朋友圈里发我的照片，然后他就每天就说啊，你为什么不发咱俩合照啊？啊，我就这么让你丢人吗？见不了人吗？他每天都这样。孩子的房间可以什么都不挂，但是一定不能少了4张这样的地图，它能激发孩子的学习兴趣，打开孩子看世界的双眼，它就是世界地图和中国地图。当然还少不了另外2张儿童知识地图、中国地图，加深孩子对国家各个地区风土人情和人文特征的了解。世界地图呢，让孩子足不出户就能看到非洲的金字塔、澳洲的袋鼠、南极洲的企鹅，超多的新奇事物。知识地图让孩子对世界的地理、历史、发展更深入的了解，这些都能增加孩子的知识面，孩子一眼就能记住。地理学好了，语文、历史的成绩自然也都上来了。